等一下我们在天桥向前跑道。 给它是这样左右拍，以前有参加过别的，不过他们两个教的很好。学到最多就是呼吸啊，跟一些跑步的经济性。女侠，女侠，女侠！走走走！预备，走！ 教练很专业，他都会很明确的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。连续上2个跑班了，进步蛮多的，动作还有肌耐力各方面，教练教得很好。